这玩意儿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无多，20隶书，请来问我，衰草枯杨，青春易过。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佳句作者名彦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夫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爱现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更多名言佳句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识、成功、力量、社会价值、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http://menzion.zizdik.com/mengren/